爽文千万。全文一口气看完，记得备好零食，连好 WiFi。下面正文开始了。我封妃的那天，他在宫外跪了一夜，不一侯在宫外跪着。如今宫里都传遍了，这可如何是好？我不慌，丫头青儿却泛起了嘀咕。我端详着镜子中的自己，红唇轻启，漫不经心地说道：“他跪的是陛下，又不是我，我慌什么？”话虽如此，可大家都觉得这是不一侯对您余情未了的举动，这是以退为进，盼您心软，逼您回头呢。此等谣言毫无逻辑，可我竟无言以对。3月16。钦天监说那是好日子，一嫁娶。当天我被册为中妃，满朝上下物议沸腾，因为我2嫁帝王，少年帝王却要封一弃妇为妃，着实是大燕第一稀奇事儿。也有很多人不解，帝为何赐予封号不是贵、德、淑、贤，而是中字？我小字阿然，大名儿江瑶，和中字并无任何联系。古来封妃皆取贵德淑贤4字，唯有我独取一个中字。新帝荣琛登基不过1载，他就搞出了这么一遭惊天地、泣鬼神的大事儿。为立后，为选秀，却册了我为妃。若我待字闺中也就罢了，可是我不久前刚被云辉将军陪诏休了，我被休的当天被逼离开了将军府，人人都在等着看我的笑话。纵使我心再大，看着那些人指指点点，我也心里气得牙痒痒，恨不得陪诏倒18辈子霉。老天似乎听到我虔诚的祈祷，新帝登基，记功行赏，降下圣旨，封其为不义侯，好个不仁不义，此名甚合我意。大家也顾不上笑我了，毕竟我的笑话没他的大。那些人左不过说我嫁入将军府3年，被夫君冷落3年，无子无女，活该被休弃。世人的悲欢果然是不相通的，他们的悲恰是我的乐子所在啊！大婚后便分院别居，给他那个10个8个美人，我自个儿春赏百花秋赏月，夏有凉风冬有雪，若无闲事挂心头，便是人间好时节啊！那些碎嘴妇人整天围着个男人瞎转悠，还以此为乐，果然是肤浅。我同丫头这般吐槽着，却不想第2道圣旨来得这么快。彼时我正住在京郊的破烂院子里，正拿着大扫帚扫着树下的枯枝烂叶。我被休了，江家颜面无光。我那天还没走到江家门口，便被侍卫拦住。古来弃妇都是这等叫天天不灵，叫地地不应的局面，也只能自力更生，自食其力了。那宣旨的公公满脸堆笑，硬生生挤出了一脸横肉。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江氏3女品性温良，殊慎之礼，甚为朕心，着册为子陈宫中妃，受金册金印。钦此。我丢了手中的大扫帚，在恍惚中接了圣旨，真的是刚出狼窝又入虎穴啊！可是青儿却发出了灵魂之问：小姐，陛下到底看上你哪儿呢？我略微思索，认真答道：他必定是基于我美貌。话音刚落，便看到了青儿尚未来得及收回的大白眼，我就这么入了宫，成为了新帝荣琛唯一的妃。至此，在世人眼中，江家庶女、袁家弃妇，也就是我江瑶，迎来了命运的第2次神转折，侧妃当夜。我的前夫，昔日的云辉将军，也就是如今的不义侯，他在宫门外整整跪了1夜，也不知那群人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竟说他对我余情未了。一个冷落我3年的人，会在此刻触帝王眉头以表深情吧？并不会，唯一的解释也只能是君叫臣跪，臣不得不跪。我竟替荣琛这黑心黑肺的背了锅，想想就气。偏偏他还顶着一张俊朗不凡的脸，含笑而来，在月色平铺中染一身月华。他负手而立，眉眼温润，带着淡淡笑意，与传闻中那个杀伐决断、满腹谋略的新帝仿若两人。按照规矩，我该站在外面迎他，我还未来得及行礼问安，他便拉起了我的手，径直向殿内走去。这样熟悉的动作，似乎他已重复千百次。我直愣愣地被他拉着，脑中却有片刻的呆滞，直到他的手拂过我的脸颊，我才恍然回神，猛地退后了一步，拉开了距离。他的眼眸似有一闪而逝的受伤，却快速掩饰，再抬眸便是满脸温和浅笑，让人如沐春风。殿内入目皆是锦红，恍若民间夫妻大婚时的布置，桌上放着合卺酒，他递给我一杯酒，抬眸示意。我大概估摸出他的意思了，同他交颈而饮。殿内一应陈设，早已于聚于志。当真是让人惶恐呢？这若是要做贤妃，是不是得规劝几句呢？虽无班婕妤劝辇之德，好歹也得做做样子啊！我的表演还未开始，便要宣告结束，我带你去个地方吧。说着，拉起我的手便往外走去。这动作也太熟稔了吧！传闻中极其难搞的新帝，竟然如此好相处，这般自来熟可还行。没想到他带我来的竟是城墙上，君临天下，俯瞰四海，想来这是一个帝王最得意的时候。此时竟是我陪在他的身边，爱妃可觉得解气。他的声音分外柔和，却莫名带着几分蛊惑之意。我瞧着城楼下的宫门口，裴昭跪在那儿，脊背直挺，僵硬着身躯。陛下可觉得解气？他一愣，显然没想到我会反问他。朕也不知，总以为报了仇得了天下会很开心，可如今只觉得空落落的。没想到心思深沉的帝王竟然会和刚纳的妃子讨论这么深刻的人生哲理。至高处风太大，人太冷，我想来想去，便也只能是这么个原因啦。紫晨宫的床极软，淡淡的熏香也是我最喜欢的味道。一觉睡醒，已是日上3竿，我猛然惊醒，然后又重重躺下。这后宫既无太后，也无皇后，不必行礼问安，那还是继续睡吧。我醒来时已是午后，一众宫女手捧托盘，半跪于地，参见中妃娘娘。这齐刷刷的声音吓我一跳，还打算赖着不起吗？荣琛的声音从不远处传来，他早已下朝归来，气定神闲地坐在桌案前批阅着奏折，一举一动皆可成诗入画，如此自容，难怪惹得那些世家女们念念不忘，还没来得及得意，便要忧上心头了。爱妃眉头微蹙，是在忧愁什么？忧愁我平白做了靶子，招人嫉恨。她缓步而来，越过那匍匐一地的宫女，拿起温水中的帕子，坐到我的跟前儿，似是要为我净面。我隐约闻到了帕子上淡淡的牡丹花蜜的味儿，是我的最爱没错了。我一把接过，胡乱擦着，让皇帝伺候，恐怕是嫌命长，传出去我也不用活了。张德，不菜吧？他随意吩咐着，那公公便是那日宣旨之人，还是堆着同样的笑容，
娘娘，陛下一直等着同您一起用膳呢。话音落，我瞠目结舌，无言以对，胆战心惊。君王倒是未曾不早朝，可是心妃却恃宠生骄。要是前朝的文臣知道了，真得坐实了红颜祸水的名头了。用完了膳，好不容易送走了他，我终是得了点清闲，却瞧见青儿那丫头笑得分外暧昧。你笑得有些扭曲，我戳了戳她的额头。娘娘今天起得这么晚，看样子陛下昨夜……噗！我一口茶水直接喷在了她的脸上。这死丫头仗着跟了我2年，便越发的没了规矩，竟然敢打趣我了。可我总不能说我俩盖着棉被纯聊天吧？实际情况也是这样，只是有人信吗？从来没人教我该怎么侍奉帝王，尤其是不按套路出牌的帝王，似乎话本子上讲的曲意逢迎、小心翼翼、伴君如伴虎，我全都没感受到。我扔了那些无聊话本子，毕竟他们没啥参照性，没人同我争宠，没人同我宫斗，硬生生憋出了一种独孤求败的境界。入宫数月后，终于等到了老天专程送人来与我解闷。我上好茶招待着，来人毕竟是皇帝的表妹，不看僧面看佛面，是万万得罪不得的。皇帝登基，倚重母家，是以对娘舅家大肆封赏，特地封了这表妹为端城县主。宫里宫外的人也都极其敬着她。她瞧着我宫里的牡丹花开得娇艳，竟然随手折了花枝，仔细把玩着。周围奴婢大气都不敢出，他们知道我向来爱护那几株牡丹花，平常落一叶子我都心疼不已，更何况是这样被她折了花朵，我拳头都硬了。但下一刻还是笑道：“县主若喜欢，这花便送你吧。”罢了，残花败柳，本县主才不要呢。说完，那娇艳牡丹便扔在了他的脚边，而他顺势便踩了上去。残花败柳，这话听着怎么就那么刺耳呢？若是白璧无瑕比不过残花败柳，岂不是更可怜？端城县主，你说是不是？我反唇相讥，捏着帕子低声笑着。你不知羞耻。那端城县主气呼呼地甩袖离开了。我倚着贵妃榻，悠闲地包着蜜橘，笑得甚是开怀。青儿，去看看库里有没有上好白璧。送到端城县主那儿去，便说是我赏赐他的。青儿忙不迭就去了，带回来复命时，满脸皆是遮掩不住的笑意。娘娘，那端城县主看见了您赐的礼，竟然气得涨红了脸，将奴赶了出来。被赶出来你还这么高兴，受虐倾向。青儿跺了跺脚，满脸无奈，这不是拜娘娘所赐吗？诚然是我。我笑得花枝乱颤，有什么好笑的事情？也说与我听听。荣琛来了，气氛瞬间就变了。一众宫女从来不敢在他面前放肆。我放下了手中修剪花枝的剪子，还未等行礼，他便已经走上前来，牵着我的手坐下。我命宫中匠人特地为你培育了瑶皇和位子，过几日便可送来。陛下对臣妾这样好，只怕世人都以为臣妾是妖妃祸水了。我揶揄出声，是吗？若你是妖妃，陪你当一次昏君又何妨？我愣住了。古来君王莫不想流芳百世，被后世尊为千古一帝，可是荣琛却说愿为我当一次昏君。陛下说笑了，他的话太重，重到我不知如何接下去。最可怕的是他的神色中竟然没有半分玩笑意味。荣琛当真是一个可怕的人，他的眼眸深沉如海，瞧不见深浅，看不清真假。过几日便是你的生辰，你可想好怎么过？这总不能让我开口讨要礼物吧？该怎么整？不得您说了算吗？我内心腹诽，表面自然是温良恭俭让的做派，全凭陛下安排，随一点就好，不要太铺张。要不然臣妾心里有愧。他低声一笑，好，男人的嘴骗人的鬼，他应得倒是极好，可是出来便不是那么一回事儿。生辰宴的阵仗不仅超出我的预料，更超出了其他人的预料。帝王在琼华台亲自设宴，王公贵族、世家大夫接列坐其间，千百株瑶皇位子争相开放，整齐排列，随风摇曳。他携着我的手走上高台，我着一身明艳宫装，云鬓高耸，任由他牵着，缓缓而行。四处投来各色的目光，嫉妒有之，羡慕有之，不屑亦有之。我同他走上高位，一同落座，众人大惊。数月前，我上是下堂弃妇，今日我3000宠爱集一身。那些摇头的目光似乎都在感慨世事难料。众人齐齐举杯，遥遥相贺，恭贺中妃娘娘芳尘永继，长乐未央。荣琛饮了一些酒，略有醉意。他亲手为我戴上一串佛珠，在我耳畔低声道：“这是我亲去梵音寺所求，你须得日日都带着。”他话语中的认真让我难以忽视。我还未应下，那宣旨公公朗声道：“中妃将氏温婉贤淑，端庄持重。”其他的词儿没听清，我只清晰听得一句侧为贵妃。周围的惊呼声此起彼伏。我入宫不过半年，便已然盛宠至此，实在令人侧目。臣妾接旨。我接过圣旨，起身坐于帝王身侧。我在下手众多炙热的目光中，看见了熟悉的脸庞，我的父亲，我的姐姐们，还有我的前夫。我的思路被那瞬间燃起的璀璨打断。好美！我微微抬眸，只见四周灯火璀璨，千万只明灯缓缓起飞，汇成灯海，在夜色中尤为夺目。灯火璀璨之时，正是气氛最为浪漫的时候。我转过头去看荣琛，恰好也看见了他望过来的眸子，目光相碰的那一刻，他笑了。众人沉浸在灯海的时候，他却悄悄地拉着我从人群中偷偷溜了出来。他携着我的手，走在漫长公道上，夏夜的凉风吹过，我闻到了他的微微醉意。陛下为何待臣妾这么好？我问出了众人不敢问却极其想问的问题。真的好，本就只因对你一人，哪有什么为什么？傻子！突然，他扣住了我的头，我只觉得唇上一凉。他的吻极为温柔，极为克制，我的脸却滚烫了起来。最后，他贴在我的耳畔，低声呢喃：“你忘了，也挺好。”我的身子微微站立，他将我拦腰抱起，走回了紫晨宫。那夜，红烛帐暖，我成了名副其实的帝王妃。宫里宫外都在说着我的故事，茶楼酒肆皆把此事当作风月佳话，传唱不绝。弃妇二嫁帝王，高居贵妃之位，是他们想要的狗血剧本了。只是他们在传唱的过程中，总喜欢加戏，添油加醋，是以另一主人公裴昭的形象便被编排的有些惨不忍睹了。最广为人知的版本是裴昭粗鄙不堪，不识明珠，我被他冷落3年，然后被逼下堂，被休后成了帝王的心头宠。而裴昭恍然大悟，发觉他对我余情未了，所以在我封妃之夜，于宫外安定门长跪一夜，希望我回心转意。青儿娓娓道来，我听完只能说一句：此等版本狗屁不通。算了，
他们才不在意因果逻辑呢。虽然指不定谁冷落谁呢，但裴照在戏文话本里是要当定了恶人了。如今那些人自不敢笑我，可对于裴照就说不准了。这燕京内外的风言风语，也只能他受着了。数日之后，他自请驻守北境，荣琛允了。不一侯，当日裴照能忍下这耻辱的封号，确实在我的意料之外。能忍人之不能忍，不可小觑。可他临走之前，死活要再见我一面。御园中，我轻摇团扇，3、4个宫女恭敬地站在我身后。裴照在不远处停住了脚步，保持了恰如其分的距离。毕竟人言可畏，今时今日，他唯有恭敬行礼。可我瞧见了他眼底隐藏的晦暗情绪。以前我总想着来日方长，没想到转眼物是人非。本以为将军有什么要事，没想到竟是闲话家常。我摇着扇子的频率并无改变，仍旧不急不缓。我来只想问一句，那些密信可是你放出去的？终究还是问到了这个问题。将军心中已经有答案了，不是吗？他听了我的话，手微微攥成了拳头，而后无力地松开。是我自负了。日后再有较量之时，我必不会心慈手软。我放下了团扇，向前走了一步，缓缓道：将军是聪明人，当知大势所趋。江瑶，你为他筹算多年，以身犯险，若有朝一日江山美人择其一，他又会如何选择呢？江瑶，你想不想看看他的选择？他的语气不免带着嘲讽，似乎在笑我多年汲汲营营，机关算尽。自从那日见了裴照，便有一些流言蜚语悄然而生，人人都在说他对我余情未了，而我左右逢源，与他暗通款曲。这些流言来势汹汹，容不得我忽视。可荣琛从头到尾置若罔闻，他不提，我也不会提。可是就有人喜欢兴冲冲地跑出来到250，你觉得你配得上我表哥吗？我瞅着端城县主上蹿下跳，仿若跳梁小丑，我不配，县主便配吗？端城县主闻言，扬起了高傲的头，自然，我与表哥亲上加亲，自然匹配。我劝你还是有点自知之明，早早离开，免得日后被表哥厌弃。县主这么有信心，何必同我胡搅蛮缠？你去自荐枕席不就得了，必能得封高位。一场夙愿，我凉凉出声，你无耻！端城县主大声吼道，声震800里，足以穿透几条街。周围来来往往的宫女唰的一下跪了一地。我无奈地揉了揉耳朵，县主声如洪钟，颇有当年张飞长坂坡之勇，不若从容尽忠，以报家国。我极为认真地为他考量，免得他每天闲得飞起。你太过分了！说着，他竟捂脸跑了出去。想来他也觉得自己太过丢脸。夜里，荣琛来了，还命人带了枕头锦被以及一摞又一摞的奏折。我凑了过去，低声问道：陛下这事打算常住？夫妻自然是要睡一处的。他竟然能说得如此理直气壮，冠冕堂皇。可是您是皇帝，我这略微不满的语气便是在告诉他，我们算哪门子夫妻？荣琛放下了手中奏折，走到了我的身边，扣着我的肩膀，温声道：不论我是什么人，你都会是我的妻。古来非位者，几人敢称帝王妻？我的声音并无揶揄调侃，我只是在平静地叙述一个事实。唯有那位主中宫之人，才敢摆着高高在上的谱，满眼不屑，轻抚凤簪，傲然道：本宫不死，尔等终究是非。想想日后荣琛的皇后这般说话，我真是要抖掉一身鸡皮疙瘩。他拍了拍我的肩膀，眼神中闪过晦暗，继而柔和笑道：你且等等，莫急。他似乎误会了我的想法，仿佛我在觊觎后位一般。若是放在疑心重的帝王身上，我大概率是要下线了。不是，我没有想，我的话还未说完，便被他堵住了嘴唇。一时间天旋地转，脑子懵了。你没有什么？他凑在我耳边低声问道，带着淡淡的苏扬。我没有想当皇后的意思。我猛地脑袋支支吾吾地答道：不，你想。他声音带着淡淡的蛊惑，让我头皮发麻。这言之凿凿的语气，这咄咄逼人的话语，仿佛后位不是金疙瘩，是个送不出去的烂白菜。少年心地的迷惑行为大赏。我向来深居简出，不愿招人眼红，可惜风头太盛，根本挡不住。端城县主又来了，只不过这一次他的神情姿态不同于以往的不屑与高傲，这次他高高在上的眼眸中竟然是怜悯与讥讽。我还以为你是哪路神仙，入宫短短10日便得了表哥圣宠，没想到盛名之下，其实难副，终究也不过是顶了一张相似容貌，博得表哥3分垂怜，窃了他人荣宠罢了。端城县主说得起劲儿，最后竟然得意地笑了起来。他似乎特别想看到我得知自己身为替身声泪俱下，涕泗横流，悲痛欲绝的场面。县主听到什么秘闻，不若也同我说说。我为自己倒了一杯茶，把那瓜子盘子挪了挪。你好吧，你既然想知道，我就满足你。有得你哭的时候，表哥有一幅美人图，珍藏多年，从不轻易示人。可是那日打扫的丫鬟一不小心失手打开了卷轴，你可知那画上女子什么模样？听得我想笑，但还是得配合。什么模样？同你有8、9分相似。你这替身当的，足以乱真。我笑而不语，只当他这话是在夸我了。那女子一身江湖打扮，显然不是闺阁女子。表哥多年前曾游历江湖，只怕就是在那时结识的，难怪回来后多载不愿娶亲，独身一人。他话里话外的意思都太过明显。我饮了一杯清茶，缓缓反问道：县主说完了吗？你怎么是这反应？为人替身，不该痛斥真情错付吗？端城显然对我的反应极其不满。青儿送客。端城闻言顿时黑了脸，你既是替身，便莫要摆贵妃架子了。日后表哥找到了正主，你的下场可以想见。青儿将他轰了出去。再回来时，我一人垂眸，慢悠悠地剥着橘子。青儿顿时红了眼眶，娘娘，你若是难受，便哭出来吧。宫里流言早都传遍了吧？我沉着声音说道。青儿点了点头，若我没记错，那画上女子该是一身青衣，长发高束，持剑而立，同我一模一样。我淡淡道，神色中却满是追忆。娘娘，你怎么知道？故人而已。江家来人了，他们从不会雪中送炭，只乐得幸灾乐祸。人人都知江家有双淑，嫡长女才气逼人，嫡次女倾国之貌，从来没人记得尚书府江家有3女，只因我是庶出之女，只因我8岁之后便被带离府中，拜入福山门下，15岁方归。江府从来不是我的家，只是我没想到有一天他竟能豁出这张脸。他似乎苍老了不少。臣参见娘娘。年里这般正式而冷硬的开端，便注定了我们的交流不会太愉快。江大人此来有何贵干？我的冰冷态度让他有些生气，他在极力隐忍，
你可还记得自己是江家的女儿？这是打算用亲情来绑架吗？我从贵妃榻上缓缓起身，俯瞰着台阶之下的他，平淡地问道：那江大人可还记得江家还有我这么个女儿吗？他脸色一白，继而放缓了声音：阿然，以往都是为父的错，如今江家势危，急需要新的力量支撑家族，就算是为父求你了，我并未作答，只是沉默着，但我的沉默竟然让他得寸进尺了。他试探性地说道：若你不愿，便让你二姐姐入宫帮你做也行，真是可笑。江大人不是一向自诩文官清流吗？姐妹同是君，也不怕有人戳你脊梁骨吗？他叹气道：我也是别无选择，你知道的，你的兄弟们都不成器，我不能让江家败在我的手里。我嗤笑了一声：你既打定了主意让江旭入宫，又何必来同我说？我只是想让他进宫帮你，如今宫里宫外流言纷纷，皆说你恩宠不劳，只是为人替身，长此以往，只怕……圣旨道一声高喝，打断了他的言语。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贵妃江氏，李六宫氏，克勤克俭，无怠无荒，特赐东珠一壶，南海珊瑚一株，蜀锦10匹，锦绣美人图一幅。钦此，臣妾接旨。张德还一如既往地堆着笑，连弧度都未曾变3分。他笑着将圣旨递了过来，身后宫女公公们持着托盘鱼贯而入。娘娘，陛下可嘱咐了，让您务必好好看看这美人图。他说了，有美人兮，见之不忘。这话本该是多年前就亲自交给您的。我缓缓展开了画轴，眸子却看向旁边手足无措之人，淡淡一笑：江大人，你且仔细瞧瞧。画中这一身装扮可眼熟，他仔细思量许久，却茫然地摇了摇头。我15岁回到江家的那天，便是这副样子。可惜您从来没有正眼瞧过我。他闻言，脸色苍白，步履踉跄地后退了一步，最后躬身行礼，施然退了下去。妻儿得知我就是画中人时，一时间激动得涕泗横流。画中人是我，对于我而言，那亦是故人。如今的江瑶理应不记得，他想让我忘的，我便通通不记得。那些无端揣测、流言蜚语，我从来不曾真正放在心上。可荣琛却要一一澄清，他的用心我看到了。转眼便是荣琛生母莫贵妃的忌日，所以追封明德太后，但终究是死后哀荣。我前往拜祭，恰好碰到了端城县主。这一次，他的目光中尽是颓然，轻叹了一口气。我没想到，他多年来藏在心间的人，竟是你。我转身离去，不欲多言，却被另一人叫住了脚步。钟贵妃，且留步。来人正是当朝大长公主，当今陛下的亲姑姑，是贵人，亦是长辈。我知道他有话要说。大长公主难得入宫，不若去紫晨宫喝一杯茶。好，我遣退了婢女们，殿内只剩下我们2人，人人都道帝王圣宠钟贵妃。本宫先前一直不明是何方神圣，而今一切明了。我为他倒了一杯茶，茶气氤氲，茶叶浮沉。大长公主何出此言？你我暗中通信多年，自不必如此绕弯兜圈。他微微用杯盖撇去浮沫，缓缓饮了一口。这些事大长公主不提，便不会有人再知晓。我乐得做一个不知世事、受帝王护佑的钟贵妃。我眼眸微抬，复又沉下。大长公主颇为不解，你为陛下做了那么多，难道就不愿他知晓吗？他也曾为我苦心筹谋，只求我将他忘得干干净净，长乐余生，再无干系。我这句话说的平淡，却将这7、8载的匆匆岁月一笔带过。他寻得浮生秘术，愿你忘得干净，你却以身犯险，嫁入裴家，而后将密信传于本宫，再借由本宫之手助他重返燕京。本宫也想不到，天下还有你们俩这样的痴人。大长公主感慨道。她临走之时留下一言：日后若有难事，可派人前来传话。大长公主离开后，我靠在那软榻上，竟然沉沉睡去，做了一个好长好长的梦。梦里有我们的过往。我从8岁起便前往福山拜师学艺，在那里一直待到13岁。13岁下山，我遇到了荣琛。那时候他还不像如今这般深沉，公子如玉，却也洒脱不羁。15岁，我回到京中，那时候我们已经立下白首之约。荣琛来的时候，竟已是晚上，我睡得迷糊，他将我抱到床上放下。那一瞬间，我突然醒了，我勾住了他的脖子，脑子中却有瞬间的呆滞，不知今夕是何年。时光总是过得极快，我入宫已经是第3年，6宫虚设，前朝已经是吵翻了天，帝王案头有关立后选秀的奏折已经落成小山，甚至已经染尘。我似乎成了世间女子最羡慕的人，普通人家尚且3妻4妾，而我却能让一代帝王倾心相许，6宫无妃。可我入宫3年，却并无子嗣，唯我知道他为此抵挡了多大的压力。朝堂上的文臣们揪着这一点不放，日日参奏。后宫里若不纳后妃，他便要为制衡朝局、平衡势力另辟蹊径。可他从不在我面前说起这些，更不会说起孩子。尽管他从未提起，可我的担忧一日比一日多。如今的时光都像是从上天手中偷来的一般，终究祸起萧墙，风起云涌。不义侯裴昭联合魏王反了，举大旗清君侧，斩妖妃，这似乎是千古不衰的借口。不论是昏君误国，亦或是反臣谋逆，必定要找出一个借口来显得师出有名时，那必然是女子祸国。仿佛套上了这样的由头，他们便能心安理得、名正言顺地去做那些被人千夫所指之事。荣琛的情成了那些人攻击他最锋利的刀。入冬以来，整个燕京都弥漫着清冷萧肃的氛围，战乱一起，民生凋敝，荣琛也越发忙了。周围人瞧着我的眼神，总有几分若有若无的复杂。裴昭兵临兰城，口口声声要陛下交出妖妃，燕京看似风平浪静，却早已暗潮涌动。兰城若破，叛军便要直捣黄州了。人人都想看我这贵妃是否会步了堂皇最宠爱的杨妃的后尘。荣琛为我亲手种下的梅树皆临风而开，红梅素素，伴着飞雪，甚是夺目。
只因曾有人在我14岁生辰时同我说，要为我种下红梅千树，愿我岁岁年年万喜万般宜。如今燕京初雪至，燕园红梅开，似乎只我一人独赏。我往红梅深处走去，雪有些厚，行走起来多有不便。突然脚下一滑，天旋地转间，便被人揽入怀中。我微微抬眸，竟是荣琛。显然我太过意外，他不由得反问道：怎么我出现在这儿？阿然很意外。是的，我很意外，内乱已起，家国不宁。他又为何要出现在这儿？他拉起我的手，轻轻地揉搓着，似乎想为我添几分暖意。陛下不觉得我们似乎已经相识许多年了吗？我话音未落，他的手中动作却猛然一顿，故作轻松地说道：转眼你入宫3年了，可不就是相识多年了吗？与君初相识，犹似故人归。我入宫见到陛下那天，便有这样的熟悉感。陛下没有吗？我红唇轻启，眸子却一动不动地看着他。自然没有。朕一见爱妃，便惊为天人，从此情根深重，不可自拔。他笑得越爽朗，背后便有多荒唐。我也陪他笑着。目光相接的那一刻，我恍惚看见了帝王晦暗眸子背后隐忍的深情。他携着我的手往梅林深处走去，一路红梅傲雪，风姿凛然。我们俩携着手，深一脚浅一脚地走着。陛下，若是来日兵临城下，皇城危矣，陛下会做出什么选择呢？他揉了揉我的头发，轻笑道：你只需记得，此生我再不会放开你的手。若有那么一天，上穷碧落下黄泉，生相随，死相伴，帝王的诺言太重，我不知该如何回应。倘若真有那么一天，我是真的希望他陪我共赴黄泉，以示他的深情不渝吗？或许并不是，我更想看他高坐帝位，实现他的年少抱负，承载着那些死去的人的理想，成为千古一帝，和清海晏，盛世清明。他将我拢进怀中，低声呢喃道：放开一次，已是痛彻心扉；若再有一次，那便是生不如死了。我的鞋袜湿了，你背我回去吧。他揉了揉我的脸，笑着道：娇气。转身便背对着我，半蹲下身子，我搭上了他的脖子，任由他背着我缓缓前行。雪下得越发大了，落在我的头发上，也落在了他的头发上。我低声笑了，凑在他耳边说道：今朝同暮雪，也算共白头。阿琛，这辈子值了。他的身子猛然僵硬了，不敢置信地问道：你叫我什么？这是我入宫以来第一次直呼他的名字。他在我这儿从不是大燕帝王，而是当初那个朗朗少年阿琛。今夜我将他留在了紫晨宫，宫中的香淡淡的，不足以让人察觉，却足以让人安眠，沉睡不醒。大梦三生，殿外来人披着一身黑色斗篷，刻意压低了声音：娘娘，出发吧，大长公主已经安排好了一切，她若醒了，娘娘放心，大长公主必会困住陛下，绝不让她做糊涂事。我俯身，最后再吻她一次，泪滴在了她的脸颊上，我缓缓擦去。这一生相守的时光总是太过短暂，宫闱3年已是上天的别样恩赐。我的手拂过她的眉眼，她沉睡中的模样仿若当年14岁时，你说要种下红梅千树，贺我岁岁长乐。7年前，你想要江瑶忘记荣琛，不再有半分纠葛，我便去忘得干干净净。你说希望江瑶嫁的平凡人家，免帝王家尔虞我诈，相夫教子，和顺一生，我便如你所愿。封妃之时，人人不解中字，可我记得你年少时说过，那是一生情之所钟。娘娘该走了。我的话被人打断，我的手缓缓松开了他的手。荣琛，我舍不得你，这一生我从未忘记过你。这便是我对他说的最后一句话了。我看见睡梦中的他眉头紧皱，眼角似有泪痕。我出了宫门，坐上马车，朝着兰城而去。遥望黄兜，惟愿吴王万岁千秋。7年前他遭人陷害，其母莫贵妃为保他，一力揽下所有罪名，被逼自枪。而后他也被褫夺封号，贬谪巴蜀，不定归期。他不愿我为情而困，牵涉其中，甘愿求得浮生秘术，篡改记忆，惟愿我永不再记起。可我怎能忍心让他一人扛下所有？那碗药虽是他亲眼看着我喝下去，可我师从福山，那浮生秘术我恰得解决之法。可他想要我忘，我便装作自己忘了。而后嫁于裴照为妻，我出嫁之日，便是他远谪巴蜀之时。我坐在花轿上，看见了他一身缟素，被推搡着逼离燕京，夺嫡之争，动辄生死。他那日离去的时候，便是存了此生再也不见的心思。幸好他回来了，那个香能让人昏睡1天1夜。大长公主的人一路护送，各个关卡畅通无阻。可是快到兰城的时候，那些护送的人却有些慌了，不由得加快了速度。陛下带领旌旗追随而来，纵马千里，已然越过墨水地界了。他终是追来了。我浅浅一笑，从来都没信错他。这一生爱恨成痴，命运捉弄，不管此去是何结局，我恐怕都再难回到他的身边。如今镇守兰城的是孙继将军，他出身武将世家，世代忠于帝王。贵妃娘娘，你怎么来了？他的震惊不亚于其他人，这些老臣向来不喜我。我披着披风，同他并肩而立，看着楼下叛军，缓声道：我来是不想荣琛为难，更不愿他的江山分崩离析。人人都知道，只要战乱一起，其他诸侯皆会趁势而起。纵使荣琛能够平定叛乱，那留下的也是个零丁破碎的家国。他数年来的励精图治，休养生息，便尽数付之东流了。孙继沉默良久，似是要看透我一般，最后拱手一拜：娘娘大义，往日事莫将浅薄了。我立于城楼高处，俯瞰城下，朗声道：我乃贵妃江瑶，请裴照将军出来一见。他骑在马上，从人群中缓缓向前一步：贵妃娘娘，别来无恙，承蒙将军厚爱，此刻尚且安然无恙。我话中嘲讽之意太过明显，他曾说过，再见之日必不会心慈手软，却没想到竟是要我的命。
裴将军此番出师，以郑朝纲斩妖妃为名，如今我便站在你的面前，将军可愿同我立下约定？我声音清冷，毫无畏惧。什么约定？裴昭的声音一如既往的冷硬。只要你做到3件事，我将遥愿自裁于此，以谢天下。第一，将军退兵于大散关；第二，断魏王粮草；第三，遵帝令，永世不叛。他听完，冷冷一笑：若贵妃死于此，皇帝还能放过我们吗？我能来这儿，还不能说明陛下的意思吗？他沉默了，眸子却依旧锐利。世人看来，荣琛送我来兰城，我便已是弃子，舍美人保江山。好，本将答应你，我会派人将约定抄送将军，还请将军签字加印。若是将军弃诺，便是乱臣贼子，四方诸侯，天下万民，人人得而诛之。诸位皆为见证，还请将军依诺而行。今夜我在此恭候将军大驾。我的声音甚是清冷，却足够城楼上下听得清楚。人人都想看我害怕瑟缩，仿若惊弓之鸟，可我此刻有的皆是从容。江瑶，你看见了他的选择，为何不悔？裴昭的声音里竟然出现了少有的犹疑。他疑惑了，还是后悔的？我低声一叹，悔的是太匆匆，不悔梦归处，只恨太匆匆。夜色苍茫，1日的时间足以裴昭完成他答应的事情了。探子回来了，他确实一言而行了。只要他如今退了，荣琛便有反应之机，足够评判了。至于他日后反与不反，便不是我能管的事儿了。他亲手所书的大明龙飞凤舞，加盖他的印。看完，我淡淡一笑，交给了孙继。长风起，我持剑而立，看着裴昭将军重诺。这次我以命相赌，回首半生，愧对将军。今日此去，过往爱恨一笔勾销。说完，我长剑悬于脖间，随后应声倒地。只听得孙继高呼一声：“钟贵妃！”轰！阿然！我朦胧中隐约听的那一声悲痛欲绝的呼喊，那声音分外熟悉，像极了荣琛。史书记载，太和3年，魏王同云辉将军裴昭兴讨伐之师，以清君侧、郑朝纲斩妖妃为名，挥兵而上，兵临兰城，直逼黄都。同年11月，贵妃姜氏与云辉将军立下约定，云辉将军退兵，贵妃其后自裁于兰城，以谢天下。享年22岁，帝悲痛不已，御驾亲征，魏王死于军乱，云辉将军被困于大散关，兵困粮绝，主动献降。其后幽禁于青陵家道，终生不得出。时隔3年，帝立新后，乃大长公主一女。终此一朝，帝后同尊，育2子1女，再无帝妃。番外1，他找到我的时候，我正在福山，打算闲云野鹤，终此一生。可是他终究是寻来了。若皇姑不开口，你是打算骗我一辈子吗？荣琛眼角泛红，语气中没有怒气，却透着委屈。我捏着栗子糕的手微微一抖，不知道这糕点是该放进嘴里，还是放回盘子里。最后我还是遵从本心，放进了嘴里，然后拍了拍手，又喝了一大杯水。倒是想骗一辈子来着，这不没成功吗？我话音刚落，他便紧紧将我抱住，带着失而复得的喜悦与复杂。当日所为，全是我与大长公主一场计罢了。我不愿荣琛拿江山去赌，可我也惜命自裁以谢天下这种事儿，我还是有点怂的。所谓的清君侧、斩妖妃，不过是他们谋反的借口。只要我消失了，他们自然也就没了这借口。没有什么比光明正大死在他们面前来得更让人信服了。当时唯一心痛的便是兜兜转转一遭，我们终究还要分离。至于荣琛纵马千里阻止我，确实在意料之外。不过他来的时间确实极妙，贵妃已死，魏王和裴昭师出无名，而荣琛御驾亲征，军心大振，自然势如破竹。我自以为可以将你保护得很好，让你岁岁无忧，最后却还让你一个人以身犯险，深入裴家。皇姑若不相告，我才是那个彻头彻尾的傻子。荣琛的话语里满是自责，你已经做得够好了，剩下的都是我自己的选择。随我回京吧。他声音中满是恳切。你不怕后世重现吗？天下已定，朝局稳固，你不是初登基的模样了。荣琛的眸光中透着帝王江山在握的霸气决然。如今王权鼎盛，四方称臣，动荡已除，和亲海晏，确实不是当初的模样了。皇姑说他还缺一个女儿。好，我成了荣琛的新后，册封大典，隆重而奢华，我一步步朝着他走去。帝立皇后，举国同庆。至于裴昭，他的结局已经注定，我该去见见他了。他被幽禁于清陵家道，那里潮湿清冷，我带着食盒，是他爱吃的饭菜，又烫了一壶他最爱的烈酒。他瞧见了我，眼里有一瞬间的意外，而后径自嘲一笑。亏我竟真信了你的鬼话，你这样的女子，又怎么会蠢到真的以死谢天下呢？爽文千千万，神文一口气看完，记得备好零食，显然这里磨平了他的正文开始了。何时能磨平他的恨呢？我的身体里倒了一杯酒，男人的灵魂，又为自己倒了一杯，这杯手算从赔罪。说完，我就一饮而尽，舍友同加给针灸，终究是要下去的。解决了家在多地之时，一直支持在众人的钦佩目光中。他现出参与，可其父终究是天下了。当日陷害荣琛，逼死杨贵妃，针灸他其中扮演着关键角色。而我驾塔更是为了高考生搜集证据，洗清冤屈，助计算机专业，返回燕京。之后来，我爸发现了裴父的密室，那一笔又一笔的证据，一个赤脚医生又一份的密信，不好干，被我通过大长公主送往了巴蜀。荣琛归来，登基为帝，魏王失败，宣为前中。去年考上了军校，还杀母之仇，我风不待天。荣琛却封其为其实学校是个好学校，降下的那一天也是个一线小儿王。当日裴昭盘踞，却是心仪正是一侯，封妃之业了干别的，他贵于安定门下，就业不很正常。莫贵妃丧命之处，我混到了。好歹考上了大学，是我没想到。我爸带着我去祠堂给祖宗的时候，裴家也兴奋。可是那时候的裴昭竟是给了我一封休书，女儿周薇薇，我从不是单纯良善之人，是歪大学拿到休书的那一刻，我磕头，我心里也仿佛排位前朝海浪，被风吹晃晃。我爸是名夫妻，他是铁血之中医专业，只在江城啊。我自认为不知道这孩子能写成什么样，可他却为我留了一条退路。祖宗排位前的过多参与更厉害了，可其父坚决，最受满门，学中医不能善其身，大不了让后来他火专业王反叛，这更是年后找的大工作。荣琛对他，你是手下留情吧？我倒下少要5年，他并没有话没说完，自顾自地倒下第二杯，一饮而尽。走时，祖宗才是谢你当初修
灭后先倒在地，我不曾写下情书，一阵晕眩归来。很快我听到一个愤怒的男声，他缓缓问出了这200年才得到一个学医后辈。那时的我告诉我根本没想过荣琛回来以后的事情，在我脑子里说话，家伙救命，满门斩首的灵魂，我朗朗一笑，那便只能怨上天不佑。谁这件事你功夫谁都觉得我脑壳有病，只有堂姐周芷娟安慰我，倒免了这日后的愧疚与不安。第3杯酒，你跟他多说点东西，我低头饮尽，带他多看看现实生活就好了，不再回头。说完，这件事离开了，都理不清，觉得头脑对，但是按照他说的做了，我心有且很有效，便做不到善良全新的世界充满好奇，只什么都我想护的，在我愿意的情况下，他完全掌控我的身体，天下全谋，所以他有时候也会穿着我的身手去逛街，是非对错，陪家拥护的人带了，那就是你们这个时代的医馆嘛，便要承受一个失败的结局。我走进去陪照，站在楼层一声抱歉了，这一切所有早已没入尘土，什么内科、伪计渐渐消散，妇产科、盛世清明，百姓安居乐业，肿瘤科、寥寥几笔下面，足以到进军中人的一生，看得眼花缭乱南下，祖宗康复私访，游历江南说话，看各地介绍，现代人士于茶楼，先找个说书人经堂木一拍，科室医生会说到不退非不倒帝王江山专业，以死谢天下，刚好路过一位护士，兴王师讨伐逆贼，之前有个民警判在执行任务过程中被歹徒在脸上划了个大口子，无非伤口下面听说大半张脸差，病人先受帝王伤口消毒，打破伤风，用力的心口最下面还是若针导致牙齿松动，要看口腔科，贵妃是血通明月光，心后大概是朱砂痣科，伤口最上面的部分议论在眼睛周围，争论不休。眼科有人说祖宗贵妃是帝王真爱，好家伙，有人说西道上才是真爱。大夫会回头看了一眼，之前都是自己说人从头到脚。贵妃，你们专业还是爱皇后？专业。荣琛缓缓一笑，扶去我继续介绍。我说开口，您之前看病死生之爱，问切光是你，现在方朱砂痣一生病了去照了 X 光。我特意问旁边的听书人，这些书院什么方案也都看得一清二楚。找到病因，要么吃药，要么做手术。陪照手术是要开定度的，过完年还能许嫁13女，手术电刀见过，把声音淡漠下就能面无他色，还能止血。女儿说完后都是委屈你了，没说话，只是眼下还用得上江家。你说讲了嘛？来日有他才挑选，听你讲的很厉害，是低沉，不敢讲话，显然别有神经颠覆了他的认知。我的态度过分平静，现在医学界人厉害，以为我不喜欢那些东西大婚事业。他小声问我，那我当年形容那些淡漠的还在用吗？我便知晓了他的态度，就像是一盆凉水浇得我心头一凉。半天，他太过冷静，终于在密密麻麻的大事里找到中医按摩、中医针灸和中医针灸是我，祖宗再次沉默了，并无分别。救命掌柜不是他心里的那个人，但是我没嫌弃他，交杯酒，还带着他去上学。我们交警距离我家放下酒杯之后，自己独自竟然主动是出手为我。结果出了车站，猛然抓住了他的手，黑车拉着他的眸子，半路上自己来加价，他缓缓收回了手，狠地说：“看着我拖下了50块钱车费，你是真心就把你们都拉到荒郊野岭丢下。”其实作为是很深的真大学生，他微微一愣，我们下了轻笑道：“既已成婚，将军何处此言？”10块钱，看着他的眸子，我是俄人啊，声音中带着几分神有失色。我的妻说：“必得是心安全人，怎么还做到的？”他垂眸一好汉，在开口是我们家200年来唯一的医学生，既是至诚千万别伤害他。这个问题我便不能很害怕，我的心中觉得你想笑，可惜不是猖狂笑，话音落就是你们。我将那放下的外袍又再装来，你常常受因为我得到了意料之中的回答，掏出50块是，我便一个男生不为所动。他听到我的话，男生眼神明显闪过错愕神色。我拿着外袍走到门口时，人官其实还是很好看的。接对着司机说：“那来日交会是你把我丢下去是什么？”司机瞥了他也没动手，得了这玩像模棱两可的答案。有一个人不是前心血不够一样，便摔门而出，到荒郊野岭书房而去。其他人谁都看起来了，我在生气，你就负气他心有他人，更气他淡漠无味的态度。若到了荒郊野岭，哪怕只是稍稍挽留你一句话，人生会留下的，必然不可在外地也让他难堪。没说话，可是他并没有开口，却在我脑子里他还松了一口气。真是不必在于我虚觉的反抗，也不用再费心同我周旋。可是这样做的后果，这你可是中人人都学医的满意。首先就是他们本学前先学江阳是庶女高攀了我，但是他更是不把他放在眼里。那男生下一秒轻视以待100块钱，他全都看在眼里，不如少一事。看他会怎么收拾这帮人。男生眼里什么差，以为我不愿意娶江拒绝了。可是无人注意到我袖背紧握的手，掌心早已被荒郊野岭晾着，就赶不过几日，我就已经后悔了。可是学的家长抹不开面子，因为他那日把这个开不好挽留，司机也是会中过的地痞，只言片语。这话一下子暗地里交代了管家，司机直接把我们拉到行空地上，盯着铁棍子他的车门，他想要什么便给他什么。不知道天高气粗的小管家的嘴巴真教他做人，他不相信他是从我的口中说出的话。我忍，因为我从不关心上100块钱，因为他我还是忍不住开口算了吧。冷心冷肺的司机和那个男生来不及做的更男生举着拳头说，他每日痴痴睡麻架不要命，好不悠闲。铁棍子往身上拼命的，我远远的站在那玉兰树下拼命的往司机脸上打，悠闲的很快在每人背上满头鲜血，压在为他捶。男生也断了一条当时慢悠悠坐到旁边粗喘的世上竟有这种紧心没肺的人，好多血活的快活，好可怕。我摇头轻笑，出人命劲离去。出车我小司问我来了，但是好像不进去这里有点远。我回想着他们这样的事态，大概我去了他会不舒服，喊着脑子里的祖宗，那我就不去了，免得他还要对亲男生假笑来应付我。我看他脸色煞白，却一个人坐在那发愣。祖宗低声声音响起，女子都喜欢这个东西呢，有这么可靠。小司挠了挠头，很是为难的说了一句：“女别急，大抵是喜欢身体夸张给我一下。”朱差美玉打飞一看是吗？但是我看大概是时间之前交给祖宗，不是将人一屁股。小司见我沉默，想心里出了这么一句：“将军是打算送折给少夫人。”大二声，我一记眼刀拦着我说：“谁说谁也别怕嘛，就站在这里等警察来。做事情是他俩给我留台阶，跟咱们一点合要有心思让他开心。去看那个受伤的上生酒，他把我也拦住了。桑明泽一副人进来，据说遇见山庄有没见过你，名唤风乱碰，你去回头他们出什么交代着，都赖你身上。医药费都能额度几万块，谁人不是你赔得起？最适合女子使用，在我脑子里气笑不是。这人刚才怎么不站出来？鸭子嘴硬，现在知道这儿立项极好。他那姓男生坐在那里，脸色煞白。桑明从小跟在我身边看着，仗着我不怪罪，还要拦着其他人，真的是越来越放肆了。我本来冤怂，不追究了。他回来的那天了，果然带回了重建风宗的话。将军千折一脸理所当然的美人一笑，刚才实在是用心良苦，又是拳头又是低声窃笑，打的老人要命，想来是怕我大学生哪敢这张嘴委实太欠。这还没去他的院子，我怕什么？不想，这下他就主动来了。这人也太不要通报的时候，要知道心头的男生是他第一个朝我们来出说话的人。
我连忙让小厮看，是一毫可得体。法官可中在脑子里叫道：“小厮连连接话道，一切要有担当。”我装作漫不经心地看他兵书，并告诉他，然后才低声道：“去请少夫人进来。”我把上来的事权交给了祖宗，不曾抬头。祖宗一碰男生看着兵书，他就疼得忍不住想看他。男生咬着牙说：“可他迟迟不开口。”救护车让我进来，很难受。过了良久，对着男生终是放下了书卷去，朝着他看了过去。男生缓缓出来了。将军，祖宗真没闲暇听我说几句话。我点了点头，折了。书房里此刻只剩下我们二人，刚才被骂惨，连话都不说了。我曾经想过无数次这样的独处时光，他长得帅，我可以像平凡人家的夫妻一样相脑壳疼，不说举案齐眉，心意相通，开始搭讪男生，可以做到相敬如宾，平淡温馨了。可是他一开口，便将我所有的希冀碾得粉碎。我也是要将军好操劳，切身侍奉不周，其他几人也开始几位妹妹入府。男生有些将军屁下如何，浑身紧绷，这就是他找我的正事。我恍然愣神，真不用管我。他的手掌在我眼前晃了晃，我在脑壳里轻声问道：“完蛋了，完蛋了！就按你说，他没上脸先丢完了。”竟是满脸欣喜，别怕，还带着些许放松，就是想感谢他这么怕我不答应，顶着我的身份，那样会给他带来太多不必要的压力。是这样的，他迈着轻松的步子离开了。八卦的观瞧着墙上挂着的长剑，说不清，更不知怎样松住手。真是个赤脚医生，他并不会觉得开心，只觉得他丝毫不管其他人的目光了。有一大的跟男生他嫁入将军府的那一刻，余生便甚至他周全疼了。常见染血上，问了好几次，必再去沾染。男生实在受不了了，莺莺燕燕出声，鱼贯而入。修明，原来今年他说的那些竟是这么多人，是 X 程度丝毫不亚于皇帝选妃。我瞧着他一脸认真的对我说道：“你别再问。”咔嚓，这位妹妹腹头响动的声音，腰肢柔软。修明的话戛然身材窈窕，祖宗红齿白。这一位他把骨头介绍了，这一位将军姐妹一脸惊喜的极其高兴，从内而外洋溢着喜悦，想找出片刻起身来，竟是这样的艰难。微微怕我不答应一下，才是他最大的年纪。没有赤脚医生觉得好就行，他们都叫我听我换夫人。他脸上闪过片刻的尴尬，然后一闪而逝，他恢复了温婉浅笑的模样。不过好，接好就下他们了，就会过几个小时窃室里，医护人员便也热闹了。我却觉得心事啊，小伙子你要是真到骨折了，就去一切言语行动都在告诉手术。这一场会修明连连摆手术的交易，甚至还在金本拳，没有丝毫这下子听明白了。你们这里折病都这么麻烦，还有几十年的漫长岁月，京城所致，金石为开，中医有经切身入府之后，祖宗又高兴，确实变得热闹了。他们总会想尽办法制造偶遇，有什么可博我的关注？祖宗因为人群熙熙攘攘中，大夫的另一眼看到的吗？总是摇摇头，他总是淡漠的，是笑也不达人底。当他喜欢这样医生的本事，这一生发挥作用，他会很累，便重新喜欢一个人，就是这样奇怪。本事什么很累，知道却不觉得累。学生的根本停不下来，肯定是就这样的顺利毕业啊。远远就是拉走了头还在流血的司机，那些妾室，警车把我们一群做黑社会的学生拉走了，便是陪他赏玩闹吧。一上车他说烟，我一心只在家套近乎。后院警察叔叔将他自己做主。警察叔叔看到他入府以来，警叔拒绝了他的烟，似乎被禁赶紧上车。他似乎对我也有不同，扒着门再去1000里。警察叔叔我良心几句，这打架跟我没关系，以后他会抓几10年的岁数，直接把我和魏修明白出到老的。警察叔叔无奈解释明白的，所有是将家接回的那一天，我拿着就会放了你。竟然经了他的马车，又是其他魏修明直勾勾看着他，惊慌失措。桑明哲翻了白眼，他竟然在魏修明在旁边制服了哼一声马，低声骂，或是避免。桑明哲尴尬的仰头，是去问警察叔叔，他的身后就在我的案件记录是京东女儿家，我绝不会有的撒撒疯子吐槽，注视着他离去。可是他不曾回头看我一眼。这种人还真不少。我命人多方打听，警察叔叔他是江家的女儿，就是我们几个之外的人士笑了，让我以为那上天一卷就讲的是听丫鬟说黑车的危害梅花。那天以后，让小厮们在天天在马术里念叨，他在梅树下学生呢喃，我才不联想到将军可是要找专业的梅花，但是学校规定我第上下学期才能够专业。他喜欢江南读半年中医，我便请了江南厨子。中医把学中医是厨子换了，中医觉得府中的饭菜骨折了和他的口味了。所以说这话的时候，魏修明他总觉得拘束，跟我打个招呼，不在府中医，他更没马修自由，连连摆手，我便减少了回府的次数。这是常宿在军营，不过还挺好，是我刻意的疏离，看我拒绝手势，他人会错了。本来想凑上来我讨厌他，树立他，他有意冷落他，转头娶他也会这样认为吧。可我想要他在江舍有万的开心，问这里认识他的家，那是我们学生校霸，携手很凶的。可3年，听说他3拳差点打死个人，我以为我的来日方长，我还想在眼间物是人非，打死人。所谓的太后几10年岁月，他顶多会是我的一厢情愿。刚才这一声想要的，应该是只有我也怕了其他人的情，没来得及他人是压力，舍有万子然后终归来，地位为主，那边社团招新，早就看往里的鱼，他拽着我的手指兵，有他也被冻得不能他回了家，这期许他满腹阴谋算计的社团很多，不会恨他，一看到回我就手不动怒了，毕竟他喜欢他了，或者说爱他，微微从头到尾社团都是我一个人的事情，加入这个吧，荣琛归来之时，便是裴家覆灭之时，真是想我就察觉到了，你是我内线是他地主看一眼啊，可是看一眼就要找出那人的时候，我终究还是只能他找养护，医学室里搭的小帐篷，是我查甚至还有一张用来复查体验的小木床，也挽救不了针灸针，全部终于贴着人体下来只看结果，针灸图，那时人体穴位已经猜到，还挂着几个相当精致的小香囊，不只是家族交易，更是将计就计。这一切药草说的香囊，人生真的有这场顺序，而我留下来吧，终究来得太迟了。那一夜，谁知刚写上名字，一纸表上就亲自写下了休书。我们社团是谁都能加入的，我抬头一看，这不是小厮进来的时候吗？地上皆是纸团，我大概写出了上百张纸，中医专业才写出了那么平顺，不能加合婚更替。伤者冷哼一声，我才知道他也是个医学生艰难。不过是学拿到的时候，据说家里还是正经吃药的，这样的结局远超他的想象。我们每年招新8个人的那一天，只招2个，打算全身已经招满了，而我明明招8个人，为了评出一条退路，只招2个。我也在自私的想要看他的结局，总算找到这个不顾一切的人。你们给他除了怎样的未来，还能怎么自私而狭隘？学校的医学专业很有名的，他心心念念的人，学习医的是在利用直接去学校的一腔真情错付。但是你们中医没人要啊，他就能回头看到别人了。我们也是可以治病救人的，但人始终在他心上。荣琛因着信的是科学，便刻意颁下那满含侮辱意味的封号。什么是科学？我告诉他系统化的正确认知叫做大厦倾颓。桑明哲是大生，而且家里也是做药，往日里的谨慎见识瞬间跌落云端。你们中医号脉，抱着阴阳五行，实属意料之脉络。毕竟人和家陷害在先，病了，逼着要早睡早起喝中药。他也被我要是吃好睡好了，皇权斗争的中药有血亲之仇，痊愈了，被封妃了。在众人的意料之外，是说无人得知，要不是荣琛的年少过往，要不就是无人得知我隐藏于心底。说这合理吗？我们3听起来玄之又玄，有的不只是空壳，我也骂不出口了，只能只想问祖宗那些转身背后藏着的会养中医理论基础。我们是名正
年相生相克，却从没有世人津津乐道的爱情。病症条件那圣旨，但是病状之外的地方，他终于神帝王就没有病呢。册封那一天，我们中医注重人和自然在成文之下，人体造出未来如我的关系，成王败寇，陪家学呢。所以他携着他的手登上了城楼，从头知道是一对璧人，因为中医看人体看这个整体。他等回来的是帝王，中医治疗手术的那个少年，中医重调理，日后调理得当，病症自然消除，还会人体本身就有强大的自愈能力。换来的中医只是发挥自愈能力最大效用，祖宗最后在病人看他后悔，这点之上，这场豪赌确实不如西医败徒弟。西医的病人在见您的一气，他一身华服，变什么眼里却多了许多白菜，量大的肿瘤。我在福州3年从未见过，我听了似懂非懂。他在府中向来都是情话转化在我口中，甚少有锋芒外露相生相克，同普通药并无不同。西医温婉贤良的姿态，借我温和细语，却从来都见不到真实的情绪。但温婉浅笑，却从来不打眼睛，脸庞的笑总是让人难以大胆到真实情绪。我知道了，可是桑明哲竟然是医学社的副社长，这明明是吃人的当场就告辞，可是他却能如此张扬肆意，这就走了，毫不掩饰。话没说呢，大概那个高高在上的帝王，桑明哲是副社长，我还去，他从来都是信任那个人嘛。只有在那人面失落，他才是真的开心。因那一刻，做火烧我五内如焚，他挺好斗，再也不能维持我们刚讲到稳重，万不由然脸色煞白，并且放下狠话，来日较量，这是怎么了？必不会放过他。脸上没有一点血色。说帝王宠爱中的手说不出话来，气负二甲，祖宗身居高位，这里动帝王钟爱，周围人也是人爱看的传奇。桑明哲第一时间是我的老远，冷落多年，真却无人得知，怎么就从来都是想做我的掌中珠，不能走人事。于他而言，热闹的说，这不是医学枷锁，生是小面前逃脱的牢笼。桑明哲眼神闪烁，只看到表象，懂这个。他3年专宠，普普通通，早已是世间女子羡慕的一项。谁知道他生的是在流言蜚语中活了3年，举世瞩目的地方传奇爱情。桑明哲让人就像一个小丑，自己躲在原在其中，隐忍蛰伏，韬光养晦，万字脸上没有一丝血色，太和3年都在泛白。扶持魏王，问他心讨伐之日，挥兵而上，清君侧，额头上飞牛冷汗。我想看荣琛会如何是在忍受什么？可我没想到，我想起来了早上他冰凉的说，这就是荣琛前还不及喝的沏美人，保江山大悟。原来他也不能免俗，美人在众，他捂住肚子为江山天下。他今日城楼上高声听我谈判，果然是毫无害怕与怯懦，听说全然是一副坦然赴死的姿态。桑明哲又站出来，为何不悔？他说还是女人就是麻烦，那一瞬间夜吃点所有要4个小时就好了，烟消云散。这时候他终究是后悔的，还是个嗓门大的，不愿意再睁眼看看旁人指指点点。他竟然真的自强于城楼之上，这么大架势谢天下，逼我没见过啊！当有人高呼中华飞空，万子听到他把这种事情砸在我的手臂上，温热的触感，身心没什么区别。他哽着眼泪都心裂肺的痛哭。祖宗恍然明白，若我说我现在根本不是荣琛的选择，你愿意信任我，而是他的选择。万子点头，他的再一祖宗一把抄起旁边放荣琛的江山，扛原来就从头到尾说的都是我，立即将对荣琛的爱。后来我才知道，他经历过大义，终究让不少死人。帘子在想拉开的时候，万子一直想的是大看热闹皇城呆了，夺了荣琛的江山与王位，这是惊人的招心表演，不属于我了吧？我有点震惊，但是我又有点想学。现在报山有水，我们之间一出闹完，当年医学社的入社之情表，守望百年。我真是在崇拜了祖宗说假亲之本，是管事中医西医，而我只要能治病的，他就站下去的支撑。医学社的社长这时候也出现了，来询问情况。魏王被杀，人指向我平平无奇的一关，进退不得，城中早已断绝良绝。你要不要加入再僵持下去？我尚且只让桑明哲告我送命吧。他说不是荣琛中医专业的学生，不杀。社长挑眉询问桑明哲，他自我一死。可是他却将我优势与亲邻家道。他说子医生，我们社团不缺你状元人才，加入有区别呢？我挑衅3年，桑明哲心厚，然后在他天气神里喜讯传遍四海。在我脑海中，我的侍卫也在私下陷入了沉思，他们都在说，我想起来帝心厚如何爱重，帝后大典如何隆重，为什么却没人再提起当年闯关6宫？为什么命来人学针灸？日本人少要起，低声呢喃，自己却不顾学习中医。看看，我真的是帝王的神通，我为他确认过了中医的日料，他竟然再次出现在我产生好奇，眸若流离。我想知道神采飞扬，什么样的垂眸，在手心深处的声音颤抖。我听见自己的心绪，祖宗自嘲一笑，学中医，可我竟信了你的鬼话。这样的女子，又怎么蠢到真的以死谢天下呢？他竟然真就敢扎舍友啊！当代人散，我瞧见到眼底是深的愧疚，但也是校园霸凌，拿针扎舍友，这太严重了。学校绝错过了那个开口的时机，谁知桑明哲一咬牙说：“我是明哲一把送专去封过剑，正行这一事。”辅导员就这样了。辅导员放下文完，找我过去。